大家好，今天开始呢，我们学习第九章函数与指征。我们会学习函数的运行机理、函数的嵌套、函数的递归调用、指征作为函数参数、内部函数与外部函数以及静态变量。首先，我们来学习函数的运行机理。一个 C 程序的原程序经过编译以后，形成与原程序主名相同带后缀名为 .exe 的可执行文件，并且放在外存储局当中。当该 .exe 可执行程序被运行时，首先从外存将程序代码加载到内存的代码器当中，然后从 MAN 函数的起始位置开始执行。在程序执行过程当中呢，如果遇到对其他函数的调用，则暂停当前函数的执行，保存下一条指令的地址。那么这个地址呢，就是返回的地址，作为从此函数返回后继续执行的入口点，并保存现场，然后转到子函数的入口函数，再执行子函数。当遇到 return 语句或者子函数结束的时候呢，则恢复之前保存的现场，并从先前保存的返回地址开始继续执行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通过一个案例来演示函数的运行机理。指令指征是用于存放下一条待执行指令的地址。当第十一行 ADD 函数被调用的时候呢，可以分为以下五个步骤，具体如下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函数啊。首先，主函数呢是我们的 MAN 函数，定义了一个变量 a 等于一，变量 b 等于二，然后紧接着调用一个函数叫做 ADD 函数。那么函数内部怎么去实现的呢？那么定义了个变量 c 等于变量 a 和变量 b 的和，最终呢返回 c 变量的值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具体怎么运行的。那么首先，指令指征的地址加一，使其指向函数调用的下一个指令，也就是我们的第十二行指令。那么该地址随后被放置在栈当中，它将作为函数返回时的返回地址。程序跳到函数的入口地址，该地址存在于目标文件，那么它的符号表当中。当调用某个函数的时候呢，就会从符号表中提取该函数的地址，即该函数第一条指令的地址，然后由寄存器当中的指令指征来进行保存。第三，那么系统根据符号表中的描述的函数返回值类型，在栈桩中呢开辟一块内存，该内存用来存放返回值，而此时栈顶地址被存储到栈顶的指征当中。从此处开始，函数返回之前的进入栈的任何数据呢，都将被视为函数的局部变量。那么第四点呢，就是将函数的参数按照从左向右的方法压入栈中。本例中，形式参数 b 先入栈 ，a 后入栈。当所有的参数都入栈之后呢，才开始执行函数的第一条指令，局部变量 c 入栈。由于栈顶指征始终要指向栈顶，因此此时栈顶指征指向 c。 当函数结束后呢，栈区中的数据要进行释放，即出栈操作。后进的数据呢先出栈，每出一个数据，栈顶指征下移，直到所有的数据都出栈啊。那么其实大家认为整个一个函数执行过程呢，其实就是当函数名正式被调用的时候呢，就会执行函数体内部的代码，那么就从第一行开始呢依次去执行，而释放空间呢又是相反的方向来释放，所以刚好就是一个栈的机制，先进后出的原理，这就是函数的运行机理。